大家好，我是嘉慧老师，今日要来小解上台白话字鉴定的要安怎考试。伊有分做 A、B、C，A 是初级 ，B 是中级 ，C 是关级，所以伊无亲像上台语认证安尼有 A1、A2、B1、B2、C1、C2 哦，就是分3级尔嘿。啊，伊的报名费拢共款，拢是800箍。啊，伊的差别伫倒呢 ？A 的部分就是讲你有基本的阅读的能力，就会使考啊。爱上2笔的 MB 去画卡，伊考阅读测验、看图能力，阁有听声能力。B 级呢是考语序听写甲底文听写。C 级是直接考作文，就是讲伊有2个部分，一个部分就是看图写作，一个是作文，伊互你一个题目，啊，你爱写出符合迄个题目的迄个文章。啊，即个 C 级的级数是要做编辑哦，也是台湾语的老师会当考即个级数。这是考试的时间甲比重吼，大家当看一下。A 甲 B 呢，拢是50分钟尔。C 呢是考90分钟，因为伊爱写较侪字的文章吼，所以伊爱较长的时间。A 伊是用选择题，所以是2笔 MB 的画卡。B 呢是中级，伊是用听写卷，有一个考卷，互你写书写。C 级伊是书写卷，伊是直接2条题目的编排，啊，搁迄落空白所在，互你去书写，互你写文章。好，我要来小解一下吼。上台白话字认证是全台湾唯一用全罗考试的鉴定哦。嘿，伊考全罗，题目伊是用汉罗，啊，毋过伊的罗马字是用白话字，所以伊的答案爱写白话字，吼是全罗马字的模式。假使讲你有白话字的基础，老师会建议你考 B 级以上。B 也是 C， 拢会使哦。B 级甲 C 级差伫咧倒位呢？咱来看卖哦。B 级呢是无考全罗的文章，吼，简单考语序听写甲底文听写尔，就是伊无考完整的文章写作，吼，啊伊是考听力，伊是比较较俗语，考听力的部分，你听着啥你就写啥。啊 ，C 级呢是考2篇的文章，一篇是看图写故事，伊会互你四角图，然后你写做一篇的故事，吼，全部拢是用全罗的，而且是用白话字来书写哦，吼，老师一直强调，伊袂使写汉字，一字汉字拢袂使嘿。啊，一篇的大约差不多250字至300字，吼，加起来差不多2篇加起来差不多500字至600字左右。吼，拢是爱用全罗，也就是白话字来书写哦，这一定要会记哦。啊，这是老师的成绩吼，我是直接考 C， 吼，分数其实头拄老师有讲过，有分这2个部分嘛，一个是看图写故事，一个是写作，这是老师摕着的分数，吼。啊，我第1个部分摕着41.5分，第2个部分考我考45分，啊，伊满分拢是50分，就是讲第1个熟题50分，第2个熟题50分，加起来就是100分。啊，所以伊是80分较通过，所以我这是通过分数。好，要摕着高分的秘诀是啥？第1，你一定爱练习全部写罗马字白话字的文章。吼，这是迄落我直接用死讲的迄落模式来甲大家讲啦，吼。啊，若是 B 的，你就是听着啥你就写啥，听着啥就写啥。就是讲，文章爱通顺啦，吼。啊，你罗马字你爱然后做小手。第2就是罗马字爱小手，条号爱写好对，标号好细，嘿，袂使黑白偏。伊
第几条，你就是爱标第几条，嘿对。啊，第三个，即只爱分3段至4段，落去写想要写作文安尼，嘿，伊就是作文的模式，所以你就是写3段至4段安尼写，安尼较有机会悬分哦。好，你会当伫 Google 敲找现代白话字的概念，会当找着白话字概念小解甲简章的小解哦。好，安尼多谢大家收听，咱后摆再会。